景区建造以后啊，解决了我们本村家门口就业达到40到50人左右的就业问题，解决了村民的稳定增收，解决了尤其那个优先雇佣我们一些那个建档立卡评课户。我这就是一个月就这是2800，没从事保安以前呢，也就是打点小零工，这变化相当大了。